原标题曾是红军英雄，却成为巨贪，毛主席依法枪毙了他。萧玉璧，陕西省清涧县马家村人，小个子，从小给柴东放马为生。1933年4月，加入工农红军陕甘游击大队清涧支队。一日，为牵制国民党军队对陕南红军主力的进攻，陕甘游击大队奉命攻打嘉县，不想城内敌人在城墙上用几十挺机枪和长枪短炮一起向下扫射，游击大队几次攻城均遭失败，伤亡惨重。这时趴伏在地的萧玉璧突发一声喊：“火力掩护我！”说完跳出战壕，抓起四捆手榴弹便向敌城门冲去。随着四捆手榴弹的巨大爆炸声，城门被炸开，嘉县城池眨眼告破。等支队长找到萧玉璧，只见他早已被巨大的手榴弹爆炸气浪掀翻到城门口数丈之外，浑身流血，声息全无。支队长发誓要厚葬萧玉璧，可等队员找来新衣抬来棺椁时，却发现萧玉璧竟慢慢睁开眼睛，翻身坐起。不久，萧玉璧担任了支队长，他更是每次战斗都冲杀在前。在一次对敌战斗中，他率队拼死冲杀，以少胜多，而他的腹部却连中数刀，流出了肠子。直到1935年冬天，萧玉璧的伤才慢慢好起来。此后，萧玉璧转业到地方，先后任清涧县四区第一苏维埃主席、延池税务分局局长。一连几年，因工作机智勇敢，1939年底被调回延安，任边区贸易局主管贸易的副局长。不过，这以后的萧玉璧已不再是几年前的那个萧玉璧了。由于连连负伤，又长期劳累和营养不良，他的身体已经彻底垮掉了，时不时会晕倒，甚至长时间昏迷不醒。1940年秋，他不得不住进了延安中央医院。也就在这时，毛泽东主席来到医院看望住院的干部和战士。毛主席走进最北面的一个窑洞时，见到了久病缠身的萧玉璧。毛主席问身边的医生：“我们这位老战士患的是什么病？”医生撩开萧玉璧的被子，指着他肚子上的几处伤疤，对主席说：“他的这种病是由于几处贯穿伤没处理好，造成消化功能弱化，再加上过度劳累和营养不良，致使身体过度虚弱形成的重度昏迷。”毛主席关切地问：“这可好治愈？”医生郑重地说：“其实非常好治，只要给他吃一个月好饭就行了。”毛主席再次撩开了萧玉璧的被子，看到密布在萧玉璧身上那疙疙瘩瘩的伤疤，总计87处枪伤、刀伤，主席的眼睛也潮湿了。走出医院窑洞时，毛泽东主席特别叮嘱身边的工作人员，一定要把中央配发给他的每天半斤牛奶的取奶证送来，由院方负责取奶，让萧玉璧饮用。展开全文鞠躬自傲，走向堕落。半个月后，毛主席再次走进医院，专程看望了这位给他留下极深印象的老红军。这时早已苏醒过来的萧玉璧，这么近距离见到毛主席，激动的立刻要挣扎着坐起来，可身上仍虚弱的没有丁点力气。倒是毛主席又一次急步向前，轻轻按住了他，示意让他别动。几句问询过后，又嘱咐医院的同志一定要照顾好萧玉璧的生活。不用说，毛主席的两次看望对病中的萧玉璧无疑是莫大鼓舞。出院后，萧玉璧立即要求工作，阻止尚未照顾他，决定安排他到家乡清涧县任清涧县张家盼税务分局局长，便于家人照顾他的生活。谁知萧玉璧却无论如何都想不通，他想不到自己这样一个被公认的打仗不要命、干地方工作也相当出色、
毛主席都高看一眼的革命功臣，竟会被安排到张家畔那样一个小地方去当一个小小的税务分局局长。萧玉璧质问组织部门为什么这样安排，回答是担心他的身体再也承受不住更繁重的工作了。萧玉璧一听立刻暴跳如雷，他拍着胸脯说，我这身体当年四捆手榴弹都没能把它炸烂，七八把蜡刀都没被捅翻，如今又不是上战场厮杀，怎么承受不了。他见组织部门的人一时没有表态，便气愤地说，你们不答应那我就直接去找毛主席。萧玉璧找到毛主席去评理，并扯开衣服让主席看他为革命而落下的满身伤疤时，主席告诉他要服从组织分配。就这样萧玉璧带着满肚子委屈走马上任了。工作中时常暴躁不安，动不动就对下属同志发脾气，总是以功臣自居，同志们对他颇有怨言。也就在这年冬天的一个傍晚，萧玉璧刚从张家畔回到他在马家村的家，就见一个人紧随其后跟了进来。男人姓张，是萧玉璧儿时的玩伴，因他弟弟在国民党军队当师长，这几年一直往国民党统治区跑，弄一些边区紧缺的物资过来，挣了不少钱。萧玉璧在贸易局时几次到国统区换油换粮，还是他帮的忙。不过萧玉璧清楚自己的身份，不想与这种人有更多来往。来人则笑笑说，如今从外面搞来一批土布，想脱手给边区贸易部门。萧玉璧一听急忙摇手说，可我已不在贸易局干了。来人又笑笑说，这我知道，只要你给下面打声招呼就行。萧玉璧一想，打声招呼也无妨，便按来人说的做了。没成想半月之后，这人竟送来100块大洋，说是酬金，死活要萧玉璧收下。萧玉璧起初不肯收，可这100块大洋不是一个小数，大的足以让他心动。萧玉璧心想，这人几年来做生意都已富得流油了，而自己出生入死许多年，到现在还是穷光蛋一个。萧玉璧心里闪现出不平衡的念头，他还是收下了这100块大洋。此后萧玉璧从帮助姓张的从中捞取好处起，到后来利用职务之便贪污受贿，克扣公款，并投资与姓张的合伙做生意，甚至把根据地奇缺的粮油卖给国民党军队后经查时，在萧玉璧担任清涧县张家畔税务分局局长期间，共贪污公款达3050块大洋。事发后萧玉璧逃往延池，企图从那里穿过长城逃往蒙古叛变革命，最终在延池被捕。毛泽东支持判处萧玉璧死刑。1938年陕甘宁边区政府公布了惩治贪污暂行条例草案，该条例中明确规定，克扣或截留应发给或缴纳的财物，敲诈勒索、收受贿赂等十种行为均为贪污，并规定对贪污满500元以上者处以死刑或5年以上有期徒刑。萧玉璧却目无法纪，用后来他自己的话说，就是即便是贪污几个钱，像我这种对革命有大功之人，大不了不让继续干革命，共产党毛主席还不至于会杀我的头。陕甘宁边区检察署经过侦查取证，向边区高等法院提起公诉。边区高等法院最终作出判决如下，萧玉璧身为边区公务人员，不能尽职责，廉洁奉公，累计克扣公款达3050元，并企图携带款项和税票潜逃叛变革命。依据边区惩治贪污暂行条例第二条第一项、第三项、第八项和第三条第一项之规定，判处被告人萧玉璧死刑。萧玉璧听罢自是不服，对前来看说，不就贪污几千块钱吗，
就判我死刑，这也太重了。我要给毛主席写信。毛主席肯定不知道情况，他要知道了，肯定不会让我死的。林伯渠把萧玉璧的信转交给毛主席时，毛主席问林伯渠，萧玉璧贪污了多少钱？林伯渠答，查实的数字是3050元。毛泽东又问，他的态度如何？林伯渠说，他在信中求您看在他过去作战有功的份上，让他上前线，战死在战场上。毛泽东又问，你们的态度呢？林伯渠沉默半晌才说，据我们统计，目前干部队伍贪污腐化犯罪率达 5%， 这股歪风非刹住不可。说着看一眼毛主席，不过最后究竟怎样处置萧玉璧，边区政府和西北局都想听听您的意见，所以我特地来请示。毛主席听后说，你记得我是怎样对待黄克功的吧？这次和那次一样，我完全拥护法院判决。毛主席提到了黄克功从小参军，身经百战，曾任旅长。1937年10月，他对陕北公学女学生刘希逼婚，刘希不从，他竟开枪将其打死。边区法院依法判黄克功死刑。黄克功也曾写信向毛主席求情，希望给他一挺机枪，由执法队督战，要死就死在同敌人的拼杀中。但毛主席同意法院的公正判决，黄克功最终被执行枪决。1941年12月，一个阴冷的上午，曾为革命屡立战功的萧玉璧变成了当时边区最大的贪污犯，被执行了枪决。也许到这一刻，他才真正明白，在共产党这支纯洁的队伍里，是绝不容许有超越纪律和法律的人存在的。正如1937年10月10日毛主席在一份材料上所做的批示，共产党与红军对于自己的党员与红军成员，不能不执行比一般平民更加严格的纪律。返回搜狐，查看更多责任编辑。